行业首创抗菌三通法，在大豆打碎和烹煮前释放嘌呤和植酸，并通过过滤和分离，实现降嘌呤、优钙效果。2021中国高尿酸及痛风趋势白皮书显示，近年来我国高尿酸血症患者人数高达1.77亿，而高尿酸血症和痛风是人体嘌呤代谢异常引起的代谢性疾病。那如何从生活当中每个细节来解决问题，提高健康指数呢？那今天这一项佛山黑科技可能就是降嘌呤方面不错的示范。如果大豆在打碎和被烹饪之前没有将嘌呤进行分离和过滤的话，那么它就会随着豆浆一起喝到人体当中，导致人体的嘌呤含量升高。那么在特定的温度条件下对这个大豆进行预处理，那么在大豆内源酶的作用下，能够促进它的一个嘌呤含量的一个释放，降低豆浆当中嘌呤的含量。另一方面呢，就是大豆当中其实含有一些植酸，这些植酸会跟大豆的钙、镁等金属离子进行螯合，形成这种螯合的植酸钙。这种螯合的植酸钙其实是不容易被人体吸收的。那么同样的，在一个特定的温度条件下，我们对大豆进行处理，那么会促进这个大豆的一些植酸的一个释放。而豆浆中消化游离钙的含量呢得到提升，进而提高了豆浆中钙的质量。通过反复的技术方案设计和对比分析、测试论证，技术团队创新设计出抗菌三通法，来实现将大豆当中的嘌呤和植酸过滤和分离效果。通过三维空间在时间上的错位利用，实现3种状态的自动切换。在这个小小的阀芯的空间上有3个工作状态，第一个是它的密封状态，第二个是过滤状态，第3个是排豆浆的状态。当我们的豆浆需要在做前处理的时候呢，我们的阀芯会处于密封的状态，这样将搅拌杯当中的水和大豆呢就阻隔在搅拌杯当中。那么在搅拌杯的自加热的作用下，对大豆进行微加热，使它达到特定的温度，促进大豆的嘌呤和植酸的释放。当嘌呤和植酸释放处理完成之后呢，我们的阀芯会自动切换到过滤的这个状态，含有嘌呤和植酸的这个水会从这个过滤的通道流到我们的沸水盒当中，但是我们的大豆会被封堵在搅拌杯当中。豆浆熬制完成之后呢，我们的阀芯会自动切换到我们的排豆浆的这个状态，豆浆会通过排豆浆通道流到我们的接浆杯当中，供用户来饮用。不过，如何能在这么小巧玲珑的阀芯当中实现双通道过滤分流，成为了技术团队的最大挑战。我们既要在有效的时间内将含有嘌呤和植酸的沸水进行过滤分离，同时又要将大豆堵在我们的搅拌杯当中，同时呢还要将沸水和豆浆分别排入到沸水盒和接浆杯当中。可以说我们是对这个小小的空间的利用发挥到了极致。另一方面呢，我们这个运动部件是需要严格的密封的，这对我们的一个可批量化的生产是有很大的挑战的。我们通过精密的模具设计，配合零件的一个精准加工，实现我们最终的产品功能，以及经过我们长期的测试验证和产品检验，保证我们产品的长期使用和可靠性。通过抗菌三通法的作用，最终能够实现降嘌呤处理3小时，降嘌呤效果达到36.3%；油钙处理8个小时，游离钙提升14.7%的效果。将健康理念切实运用到每一件产品上，是这个技术研发团队的理念。目前，降嘌呤技术已经进行了非常好的转化，除了应用在破壁机产品上面，还推出了具有降嘌呤效果的冰箱。那与此同时，他们也在不断的努力，希望将降嘌呤技术运用在更多的烹饪场景当中，带领智能家电行业迭代升级，为健康生活保驾护航。